谢谢师姐。我同学用石头在水面上打水漂的，小石头在水面上紧跳紧跳紧跳，风老虎水吹到一浪一浪的，水烟老阿面老到一片一片的，湖水洗涤记忆，白家的风景茶树一窍没变路，不过啥不记得爱阿美，一两技术狠狠卡得爱，我静静地看得爱，看爱都在轻扬的潜进不开。How are you? May I help you? Oh, I hear you say how far. Oh, you might get my daughter long to swim. I come say your zone word. Go away, you can't. You find it on my eye hole. Yeah, he had got far. Then long, and jam, oi damn, then. I'm a and jam, oi sell you. Go, my guy, I don't tongue, son. Yaki by easy to care.一只灯笼，点草的怎会长？一粒些阿毛叶，爱开小面条的怎会停下？就像五色叶当好看，天草当舒服一样啊！哦，艾弟呀，你也叫什么的吼？唔系叫什么啦，是客家文化交流。头前有一件客家文化馆，喺公司都冇上馆，我做得带你去老老啊、哦。一边是桃园青春的客家文化演剧，而户外公园更多方还展览有关客家文化的音乐、老文化个。哦，你想对一地方当了解呢？你是桃园人嘿？嗯，应该是啦。哈、啊，乜个意思啊？我冇冇了解。我是一博的，刚转到一片呢，十个岁的就离开一片，喜爱不读书。做事
我就在本梦，我想到跳摆地推的龙潭的情形，还有我钓虾干人的回忆。你看，虾卡，虾卡就是虾卡的意思。错啦，我按做阿龙。应该唔是顶龙的龙虾。有冇可能？顶龙按江，我一点点，我用一点来收呢，是强龙的龙。顶龙会讲。强了会咬你。古时候枪头也有吓感应嘿。没啦，全世界都有吓感应哦。阿廖。啊。过来一下。一三年是卖年啊，记得过当头奖哦。哦，遐位哦，是客家文学家左小生先生。他的作品有《草流三部曲》《台湾人三部曲》，还有《路边花》。他的作品当作有台湾特色，对当台湾好创作有深远的影响。他是战后台湾文化当中的一位人物。战后，就是战争过后，他在日本时代出世。哦，我的嘞，他是曾经是个当中一位人呢。一篇有其所有张翰老作品，每个作品都是一个台湾生命。一位是客家音乐家汀义燮，未在日本时代出世哦，不过他当后生就高声呢。他生年写了100首的作品，他的代表作《新年梦忆》其实就是他作品中《四季风》《烟叶笑》《梦春风》还有《一夜花》。哦，《一夜花》也是什么歌啊？乌鸦会乌鸦会什么？错我爱听哦。便展示当地重要的客家音乐家，还介绍客家的山歌、八音、戏曲，还有现代创作。那边成立了当地客家特别的乐器，比如讲胖虎老口的，就是客家八音独行当重要的乐器。客家人还会用竹板、老金属、敲打节奏，配合四种演出。哦，一个厉害的乐师，还做的用四种乐器好调的叫啥？啊，也还没晓得。啊！哎，你看，唔知么？有滴位显高个皮，系用沙皮做个哟。啊，沙皮。嗯，唐哥你不还用胶皮、毛皮耶？胶喂，毛喂。姑嫂，我来一片做乜嘅呢？来好中文哦。其实也不是青葱有原因。呀，是桃园的茶叶哦。一看就注意到的呀。其实一种土从小就在我见到是阿妹牛本爱的，阿妹是卖银包的。不过我正经当上帝一种图的故事，正经当上帝给你有请到答案吗？请到答案没相关，因为我当中意一种图，你就会把我一个感觉来呀，我不是做人好，来呀，我不要看。
要比都很硬，还给下属硬嘿。唔免下属硬，气氛好噶。就像台湾嘅莎士比亚，还有铁铁斯啊，还有哦，唔免硬哈，系哈假硬。唔系强梁嘅梁，乃系小点点点嘅阿妹。想知客家文学家对台湾有几多嘅热爱老感情无？客家文学仲好会难讲哦。要不要按讲去查书？佮做嘛佮爱流浪啊？这书诶。我可以三夜向下当见站会睇。哦错啦，让妈妈给张相片做得真矮下么？嗯。爱来希望看啊，可以用你第一张发嘅故事么？哎，请问有冇个我爱听书嘅么？阿姨，请问你第一部发么？那个风景我当初有印象，不过也不发我就不知道哦。安是谁啊？哎呀，是谁啊？小长姨啊，你想谈一个发的故事吗？在桃园过去有一个贫穷的小村庄，一个村庄虽然当苦，不过有一个心肝都当风用。有一个按到阿明的小学生，他的阿爸是贫穷的茶农。阿明都茶言都慷慨的，心中也有个当将的愿地。他用单纯的法笔挖出来，总头的人从来都没吃到他挖到当好。不过阿明没以为阿来放弃，阿明不平的当上当，不过没钱看医生，你来就安来硬硬的沟通枪唇偏痛皮蛋给挖土沟没给救，阿明就沟神了。他给高神后，他的花长到外国的艺术比赛中得奖。不过也给讲用阿明永远不爱的，不过他挖的土我永远有的也是个好故事呀。那客家作家总是要真下一路变化哦。嗯，阿姨，你还真见的是古树阿妹留不下的土，是阿妹的花嘿。故事就是故事，还没发生过，莫重要。安妮，就趁早让妈妈留不下的土，就可以顾阿妹的花。鲁班花是钟秀珍的第一篇长篇小说，虽然描写背景是沙飞鸿的无公平老贫富差距。不过穷苦的天才顾阿弥没因为阿弥放弃他对挖土的热情和天分，亲密这作品总算本国际前听。这篇小说的重要性不但将是对各样式的沙弥老人心做出反响，还可做得变作现代台湾文学的精神典范。